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ath 学院。在上节课呢，我们已经学过了所有的运算符，以及看到了我们每种运算符的一个应用。那但是呢，大家想一个问题，当多个运算符一起来使用的时候，那这时候我们要先算谁或者后算谁呢？对吧？其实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在之前也应该遇到过。在做小学数学运算的时候，你写过一加二乘三除四这样的一个形式。那这时候呢，肯定是先算乘除，后算加减。我们可以来写一个，这个呢，小时候大家肯定都遇到过。test 下划线8，写成一个 echo 一个一加二减三乘四除五。那肯定不会按照我们从左到右的一个顺序来做运算，而是先算完乘和除之后再来做加减。那运算的结果呢，其实不重要。test 8，看到结果是 0.6， 但是呢，我就想让它先算1加 2， 接着呢减3之后再乘以4除以 5， 这时候我们应该知道用谁来替代，对，用括号来把它括起来，写成一个1加2减3乘以4除以5。那首先呢，括号呢就可以改变我们的运算的顺序，其实呢也改变了我们的优先级。那现在结果是一个零，不用看。同样的，在我们的 PRP 中的运算符呢，也存在优先级的一个问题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在我们的手册中呢，有这样一个表，跟我们运算符优先级有关的这样一个表。那从上到下呢，我们的优先级依次降低。同一行中啊，按照优先级，按照这个运算符出现的顺序来看，出现在前面的呢，那就要先运算。这样的一个效果，但是呢，有这么多运算符，那我们不用去硬记。如果记不住的时候呢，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手册中这样一个表就可以。但是在这个表中记住，你想改变运算符的优先级顺序，你同样的可以使用括号来改变。那第二点需要注意，在我们的运算符这个优先级中，有两个比较特殊的情况，就是我们的短路的情况，像我们的逻辑与逻辑或。会产生短路，那有短路的时候呢，一定记住先要算短路。在这块把跟运算符有关的特殊的例子，我来带着大家看一下就可以，因为呢，有可能在面试的时候呢，你会遇到这样的题。那其他的时候呢，大家不用把这个运算符研究的那么深，这个呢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。常用的像我们的逻辑与逻辑或，这是比较常用的，包括加加减减、赋值这样的一些运算符是比较常见的。那首先来看一下运算符优先级这样一个特殊的情况，我们可以来一个例子。首先在这写一个 $i 等于 1，$j 等于一个0，接着来判断 if $m 等于 等于1，这样来写，等于1，并且 $j 加加这样的一个形式。echo 一个 true，else echo 一个 false。那首先看到这样一个表达式的时候，我们应该如何来看？是把它看成一个整体呢，还是把左侧、右侧运算结果之后再赋给这个 $m 呢？那首先看一下等号这个赋值运算符的优先级在哪？等号在这儿，在下边。那接着你看到 and 是在上边。那首先呢，应该先把右侧这一块算完之后再赋给这个 $m。 如果说直接看你看不出来的话，我们可以加一个括号把它括起来。那括号的优先级呢也是最高的，但是呢也是注意需要考虑我们短路的一个情况。那这时候还是按照我们之前分析的结果来看，一会转换成 true， 接着 and $j 加加后缀形式是先不用管的，写成一个零，转换成 false。 那整个表达式的结果是一个 false。 那接着 $m 现在应该是一个 false， 你来打印一下 $j $m。 那现在 g 别忘了 false 之后还要加加，所以说结果应该是一个一，接着是一个结果是 false 这样的一个形式。所以说在看的时候也要这么来看。你看到 false 1 false 这样的形式，
但是现在我们要换一下，你再来看，和这个差不多。我们写成一个 if $m 等于谁呢？等于一个零，并且 $j 加加这样的一个效果。$j 等于一。同样的 ，echo 一个 true 或者 false。else echo 一个 false。这时候这个结果就要注意了，不论你加括号也好，不加括号也好，同样的应该先把右侧这个表达式算完。那现在你来看到加加符号自增自减运算符和 and 符号的优先级，你看到加加减减在上方应该先算，但是注意一定是有短路的情况先考虑短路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还是来打印一下这个结果，挖 dump 一下 $j$m。那如果要是先算加加的情况，或者你把它放到前面后面都一样，先算加加的情况，结果应该是2，那打印$j 的结果应该是2。那再来看0转换成 false， 那不用看第二个表达式，其实就把它已经给短路了，那整个$m 应该是一个 false， 不用说。那现在就看$j 的值是1还是2，就可以证明我们先算了加加还是先考虑的短路这种情况。那现在看一下结果，应该也知道，你看到 false 不用说，但是 $j 的值还是一，证明没有先算加加这样一个效果，而是先考虑了我们的短路的这样一个情况，这一点需要注意。接着再看布尔的 false 这样的一个情况。好，接着再往下看还有什么特殊的情况呢？再来写，写成一个这样的形式 ，if $i 等于零，接着再并且 $j 等于一个三，啊等于一个一。当你这样写的形式，注意应该怎么来看呢？是把它这个整体算完之后再付给 $i， 还是先算 $i 等于零 ，$j 等于一这样的形式 ？echo 一个 true，else echo 一个 false。那首先我们来打印一下 $i 和 $j， 你就知道了。这时候我们先看一下结果，结果应该为什么呀？应该为 false。你看到 false 不用说。那再来看 $i，$i 的值同样的也是这样来看， 0转换成 false 了。那现在整个表达式结果为 false。那 $j 的值为多少呢？你看到 $j 值为1。那为什么为一呢？我们换一个形式啊，写成一个 $k， 因为不要被上面这个 $j 所影响。来打印一下 $k， 其实呢是没有执行到后面这一块，就相当于没有走到 $k 被赋值。那现在 $k 的值应该是一个 none 这样的效果，所以说这一块也需要注意。那同样是这一个表达式，我们再稍微换一下，你说把它加上一个括号，再把它也加上一个括号，那这时候我们再打印结果，先看一下是真还是假，刷新，接着是一个 false。 那现在 $i 的值为多少？看到不是 false 了，而是整形的0。那整形的0直接转换成什么了？转换成布尔类型的假，把后面也给短路了。那如果把它变成一个1的话，此时 $i 和 $k 都会有值。你看到结果是一个真 $i 和 $k 都会为真这样的一个效果，这是我们加上括号的一个形式。好，接着再往下来还有其他的特殊情况，一起带着大家来看一下。写成一个 $i 等于1，接着呢你 echo 一个1加上一个加加的 $i， 那现在结果应该为多少呢？应该为2。你看到结果应该是为3，因为1加加之后前缀形式先算加加，结果是2之后呢再加1是3。那现在我们再换一下 echo 一个加加的 $i 加1，那这时候再看一下，同样的也是，你看到还是3。
但是我们要稍微再换一下，有可能看到你不想知道的一个结果 $sign 等于1，接着我写成一个 echo 一个加加的 $sign 加上一个 $sign 加加，那这时候结果应该是多少？还是按照我们分析的来，首先前缀形式先加加得2，再加上一个此时 $sign 也是2，接着别忘了 $sign 还要再加加，那现在呢整个结果应该是4，再输出一下 $sign 来看 $sign 应该是几啊？对，是3，别忘了一个4一个3这样的形式。那首先我们再换一下，把这块拿过来，你稍微再变换一下，又可能看到你不想要的结果，写成一个一，加上一个加加的 $sign 再加上一个 $sign 加加，你来看一下结果，那应该是一个一加上一个二，再加上一个二加加，同样的应该出现一个多少？对，五啊，我们在这儿来写，接着 $sign 的结果应该是一个三，没问题。但是如果你把这个一放到后面的时候呢，效果就不一样了。你会看到，这也是一种特殊情况，它有可能返回多少呢？有可能返回一个三，或啊，有可能返回一个四，或者是五。你看到，有可能返回的是四，或者是五。不是这种啊，换一种 $sign 等于一，接着呢你 echo 一个 $sign 加上一个 $sign 加加，那这时候你来看加加的优先级要高，那应该先算它，那现在它的结果是一，接着到我这儿的时候呢它应该是二加上一，结果应该是三，这样的一个形式。但是你现在看结果是你想要的三吗？来看是三，没问题。那同样的，你要再加上一个一，加上它，你会看到结果应该是一个四，这样的效果。但是你看到现在结果是四吗？对，不是四，这也是我们所说的这种特殊的情况。那现在你看到，我们来分析啊，一加上一个加加应该先算，或者你把它放到前面也行啊，加加前缀形式应该先算这个加加。因为它的优先级比较高，那这时候结果应该是一个2，放到这儿 $sign 等于2，接着再往下再碰到第二个 $sign 的时候应该是一个2，所以说结果应该是一个5，但是这时候你看到的结果不一定是5，实际呢你看到是4，那证明这个 $sign 还是一的一个效果，它有可能返回4或者是5，这个呢也跟我们的这个啊 PRP 引擎有关。那现在你再把它放到后面，你再来看 $sign 等于一 ，echo 一个 $sign 加上一个加加的 $sign 再加上一个一，这样效果就不一样了。这时候会得到你想要的5，而不是之前的4了。你看到得到的是一个5的效果，这也是一种特殊情况，这一点呢大家也要注意。接着再往下，再来写一个特殊情况。写成一个什么呢？写成一个我想出现一个3加5等于8的效果。那现在我定义一个 $sign 等于 3,$j 等于 5, 接着再来输出一下 echo 一下 $sign 点上一个加号点上一个 $j 点上一个等号点上一个 $sign 加 $j。 那现在你来看一下点和加号的优先级谁要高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记不住的时候可以看一下，那你发现它们的优先级是一样高的，就看到谁先出来我们就应该先算谁，从左到右去结合。那接着来看一下，首先先出现的点，看一下运行结果，你会发现不会出现你想看到的3加5等于8的效果，而是直接得到了一个结果是8。那为什么呢？我们可以在这来写一下，稍微变换一下你就懂了。接着你来看，写成一个三，在这块写成一个一，再写成一个 A， 随便写的。那现在结果应该是多少呢？应该是三十六。你看到结果应该是三十六这样的一个效果。
那这个36哪来的呢？首先你看到相当于3拼上一个1加 A， 再拼上一个5，再拼上一个等号，再拼上一个3，这样一个字符串，再加上一个多少呢？5。那首先这个字符串转换成整形的时候，它只会取合法部分，那会取出我们的31，再加上5，结果才是36，这样的一个效果。那当我们说想看到3加5等于8的情况下，你就需要这样来写 dollar sign 点上一个加号，点上一个 $j， 点上一个等号，再点上一个用括号把它括起来。这时候呢，你会发现括号的优先级是最高的。那先算括号，结果是一个8。接着呢，再来拼接我们的字符串，3加5等于8的一个形式，会看到3加5等于8是这样的一个形式。这一点呢，大家也需要注意啊。所以说有时候这个优先级你搞不定的情况下，记住可以通过括号来改变我的优先级，这样一种状况。那常见的这种特殊情况呢，也带着大家来看了一下啊。所以说运算符优先级这儿大家不用搞得那么深，记住通过括号可以改变优先级。还要记住一点呢，就是我们的短路的情况，那这个有可能在我们的面试题中会遇到。下来之后呢，大家把这种特殊情况看一下就可以。好，那这节课呢，我们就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